Hello， 欢迎来到九九 TV 苗知识，我是 Joy。 上一期孤独的灵魂的影片里，我解析了续魄的故事，那接下来就来解析 Q 鱼中的故事吧。最近新剧场版全面登陆亚马逊串流平台，不过应该是为了大家搜索方便，名称从头反复的符号改成了中，并加入了国语配音。原本这是对华语圈很友善的行为，但是如果你从未听过华语配音的话，还是不建议大家去看，一下子会让你感觉很陌生，而且有时会感觉台词很不舒服，毕竟说到声优，日本还是专业很多。那如果你想知道如何免费看新剧场版，可以看我之前拍的短片教程。旧版剧场版的结局是以第三次冲击失败告终，也就是类似破的故事。可是新剧场版 Q 将故事再次延续了14年。如果我们按照 TV 版的故事背景推论，2000年开始的第二次冲击，15年后就是2015年发生的第三次冲击，而再过了14年，也就是说现在讲的就是2029年的故事。这是一个在第三次冲击后幸存的世界，明日香再次登场，她似乎已经从使徒侵害中康复，不过一只眼睛被遮盖了起来，而她的搭档就是一直很开朗的真希波。他们一开始就在一场战斗中抢回了一件物品，而这次的战斗敌人并不是使徒，而是 Nerf， 而他们抢夺的正是定真次的尸体。这里让观众很难一下子理解，其实在14年前的第三次冲击时， Nerf 同时发生了叛变，而叛军首领就是加持良治，并且加持良治用生命夺取了原本属于 Nerf 的 Wonder 奇迹号战舰。加持良治成立了 Will 与 Nerf 对抗，并想拯救地球上所有的生命。加持良治作为一个曾经派去 Zelly 做间谍的人，他知道许多不为人知的秘密，而且他逐渐看清了 Zelly 与 Nerf。其实 Sally 与定元堂的 Nerf 所做的一切都不是在拯救生命，表面上与使徒战斗，其实那都只是要达成死海文书中的仪式。也就是说 Sally 与 Nerf 都不会试图阻止人类走向灭亡，而只是想替代使徒的位置接受生命之果，放弃人类的智慧之果，开启永恒的神圣时代。生命之果与智慧之果只能二选一，而可以胜利的只能选择前者。但是加持良治与葛城美里选择了第三条路，就是用智慧之果的能力与诸神抗争，设法活下去。等定真次一睁开双眼，发现自己正躺在治疗室中，一切都好像是做梦。可是不对，他不是已经被主训用卡西乌斯之枪将他杀死了吗？看身边人的反应，加上脚板上不明的编号，现在这个真次其实是其中一个复制人而已。不过他应该是还原最好的复制人，就连真次死前的记忆都一并继承。真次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周边的人不是用枪对着他，就是只顾着报告，完全不理会他。虽然真次一头雾水，但是最让他担忧的是凌波凌救出来了没有。当真次听到明日香的名字时，他感到惊讶，立即跑到窗口确认。他看到二号机时松了口气，因为在他的记忆中，明日香被使徒攻击后身体严重感染，一直在隔离中。可是当他见到葛城美里时，发现美里已经是舰长了，并且对他十分冷漠，似乎不愿意与他正面接触，只是询问副舰长赤木绿子他算不算真次。样本 BM03 暂定名定真次，他感觉自己不但无人理睬，还处处感到充满敌意的眼神。在 Wonder 主战舰成功施展了弑神之力后，赤木副舰长表示，现在初号机就是 Wonder 的主机，所以不再需要驾驶，不需要定真次做任何事，并将他严密看管，还在他的脖子上戴了一个项圈，这个项圈是对真次的惩罚，也象征着对他的彻底不信任。简单来说，如果真次驾驶 Alpha 时再次被自己感情吞没，就会杀死他。而现在的真次十分混乱，完全不理解发生了什么，为何美里对自己会如此冷淡。就在这时，明日香完成任务回来，并特地来到囚禁真次的地方。真次看到明日香十分感动，可没想到的是，明日香却对真次狠狠打了一拳，就连防爆玻璃都被打裂，看得出明日香对真次的仇恨。这时的真次似乎没有了朋友，所有人对他都是敌视的，并不愿意告诉他实情。就在这时，真次想起了凌波凌，就算大家如何对待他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凌波凌的安危。毕竟他对凌波凌的爱是无法抹灭的，不管怎样也要知道关于凌波凌的情况。
而明日香轻描淡写的回答，不知道，并略带妒忌的自语，不就是一个人而已，你至于这么大声叫喊吗？这里看得出明日香内心依然在妒忌林波林，在他出现危险被使徒吞噬时，真次并没有要强烈救出明日香，而在林波林受到危险时，真次竟然就算付出全人类灭亡的代价都要救出林波林。所以明日香对真次的爱转化成了恨，也正是因为他看清楚了真次，所以在电影中里他才会说我比你早一步长大的话。虽然真次与明日香的身体是不会长大的，因为那是 Ava 驾驶员的诅咒，所有驾驶员的身体都不会长大，除了头发。在真次的反复追问下，赤木表示在初号机中的确没有找到林波林，但是找到了他的 Walkman， 这让真次更加混乱。明明这个 Walkman 当时是在林波林身边，所以反而更让真次坚信林波林已经被他救出。就在这时，温德受到了攻击，驾驶八号机的真希波与二号机的明日香一同出动。在 Q 语中，这几个驾驶员都似乎有了外号，真希波叫明日香公主，可能是影射明日香有公主病，而明日香叫真希波靠关系的，真希波称呼真次狗狗君。当然这些花名只是在 Will 这边使用，而 Nerf 那边的驾驶员都相互直接称呼名字。就在真次以为有新使徒来袭时，忽然听到了林那熟悉的声音，并询问真次的位置。这时他立即追问梅里林的事，可是梅里遮蔽了真次的玻璃，摆出不理会的态度。这时的真次对梅里已经绝望，受够了被人无视。当他再次听到林的呼喊时，大声回应林波林我在这里，同时响起了剧烈的爆炸声。仔细一看，竟然是林浩基将 Wanda 健身破出一个大洞，并让真次去他那边。就在真次不知所措时，梅里拿着引爆真次项圈的遥控器，要挟他要是他去了林那边就杀了真次。真次不解质疑，你们不是不需要我吗？梅里的回答是，但你必须由我们保护。同时 Wanda 的护卫舰开始攻击零号机，真次十分不理解，让梅里助手说这是 Ava。可梅里的回答是，我们就是要消灭所有属于 Nerf 的 Ava。 这时真次才发现这里并不是 Nerf， 而是 Will， 是以歼灭 Nerf 为宗旨的组织。真次依然不明白，零号机上的驾驶员明明就是林波林。梅里告诉真次林已经不在了，可真次已经不再相信梅里的话，站在了零号机的手中，决心与林波林离开这里。为了阻止真次离开，真希波一枪打爆了零号机的头，可是没想到这个零号机竟然是亚丹的容器。亚丹的容器指的是在初号机引发第三次冲击以后，一种拥有 S2 机关能够自行改变组织状态的生命体，确切的说是类似于 Ava 与使徒之间的生命。亚丹的容器可以像使徒一样不需要外接电源，而且可以改变已有的物质形态。 Wonder 就是用亚丹的容器制造的，制造完被加持良治与梅里等人夺取。亚丹的容器核心被改造成 Mark09 号机，外表塑造成零号机的样子，所以这其实就是 Mark09 号机。在这里再解释一下， Ava 其实分成三种，一种是普通的 Ava， 就是零号机、二号机等，第二种就是 Mark 系列，是直接使用使徒在月球制作，最后是特殊款，就是初号机与13号机。很快 Mark09 带着真次离开了，而原本可以杀死真次的梅里，就算在赤木警告下，直到真次离开遥控器的控制范围，梅里也没有按下遥控器。这是因为愧疚，14年前梅里鼓励真次为了自己的心愿而战，所以真次触发了第三次冲击。其实梅里难逃责任，所以他对真次的冷淡其实是无颜面对真次。即使知道不能让 Nerf 夺走真次，也没有勇气杀死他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他离开，并下令无需追击。等真次再一睁眼，他看到了熟悉的天花板，没错，这里就是 Nerf， 每次受伤都会在这里疗伤。他看到林波林就站在旁边，真次松了口气，自语我果然救了你，梅里小姐是骗子。真次见到林虽然很高兴，但是林似乎很冷漠，两个人犹如陌生人一样，有一层无形的薄膜将他们阻隔。当电梯运行到地下基地时，真次惊讶地发现竟然可以看到天空，这里明明是在地底，而仔细一看，乐福本部已经犹如废墟一般了。这时他才发现原来这一切都是真的，真的已经过了14年，整个乐福总部已经是一片狼藉。
忽然针刺听到了悦耳的钢琴声，随着琴声一看，发现是一位少年正在投入地演奏钢琴。而这时的针刺还不认识他，其实他就是14年前从月球赶来阻止第三次冲击的主勋。主勋是 Sally 派来 Nerve 监视定元堂的， Sally 在发现定元堂的轨迹后就不再与他联络，而现在所有的事都依然按照 Sally 的剧本走下去，人类补完计划正按照死海文书实行中，所以也没有与定元堂联络的必要。针刺、林波林、主勋三人等待着定元堂的指示。针刺隐约看到了 Eva， 突然定元堂出现了。这时的定元堂其实已经不再是之前的定元堂了，简单可以从佩戴的眼镜区分，当然区别不仅仅是眼镜款式的问题，现在的定元堂已经与尼布贾尼撒钥匙融合，拥有了弑神之力，严格来说他已经不再是人。定元堂冷漠地告诉针刺，那是 Eva 13号机，是针刺与主勋共同驾驶的机型。说完之后，定元堂转身就走。尽管针刺大声呼叫父亲，想让父亲给自己解释自己所有的疑问，但是定元堂并没有理会。这时的定元堂已经神化，抛弃了人类的一切，而眼前的针刺也是复制人，所以定元堂没有丝毫反应，扬长而去。之后针刺在房间无所事事，他决定去找林波林道谢，因为林波林捡回了已被他扔掉的 Walkman， 这个 Walkman 是父亲留给他的唯一物品，也象征着他与父亲之间的联系。当然针刺为了 Walkman 去找林波林道谢纯粹是借口，只是想见一个自己深爱的人的借口。好不容易针刺才找到一个简易布料搭建的房间，他兴奋地冲了进去，结果正好撞见没穿衣服的林波林。针刺虽然不是第一次看林的裸体，但是他依然感到面红耳赤，立即叫林穿上衣服。而林的回答，这是命令吗？等林穿好衣服后，针刺拿出 Walkman 对林波林表示感谢，但是林波林完全没有反应，有些尴尬的针刺只好找其他话题，但似乎林波林都没有反应。针刺不理解为何梅里要与 Nerve 作战而不是使徒，希望林波林知道些什么，不过似乎林同样也一无所知。就算林波林一句话都不说，针刺依然想尽各种话题，希望可以与林波林相处久一些，毕竟林波林是他拼了命要救的人，唯一想保护的人。但眼前这个黑衣战斗服的林波林却貌似只知道等待命令。但他从针刺口中得知林波林应该很喜欢看书，可他就连喜欢是什么都不清楚。其实先前的这个复制人理论上与之前的林波林不是同一个人，这些复制人就像双胞胎一样，虽然长相一致，可是性格与内心完全是不同的人。与林波林见面后，针刺更加混乱，分不清哪些是真哪些是假。可是唯一可以让他逃离现实的 Walkman 坏了，整个世界仿佛只有针刺一人，十分孤独。每天可以做的事就是找些书给林波林送去，可是他一直没能再碰上林波林。就在针刺感到无比痛苦时，忽然传来了清脆的钢琴声，主勋邀请针刺一同演奏钢琴。虽然针刺表示自己不会弹钢琴，但是主勋却认为为了活下去，尝试些新事物也很重要。在主勋的引导下，针刺似乎感觉到了活着的希望，越来越对钢琴产生了兴趣。生命的价值就是来自探索，当你找到了自己的兴趣，就同样有了生存的希望，枯燥的人生瞬间有了色彩。针刺与主勋接触后成为了知己，甚至主勋还帮助针刺修好了他的 Walkman。 在针刺眼中，主勋是完美无瑕的翩翩君子，什么都会，与主勋在一起有种很奇妙的感觉。针刺开始向主勋敞开心扉，说出了自己的困扰，无法接受现在的变化，沉睡了14年后城市变得很可怕，对自己的一无所知感到害怕。看到为此困惑的针刺，主勋决定要告诉他事情的真相。主勋带着全副武装、穿着氧气衣的针刺走出了 Nerve 本部，而主勋是一个非常体贴的男人，在针刺害怕时会伸出援手。等云雾散去后，针刺渴望的真相浮出了水面，被染红的大地与许多无意识的无头 Eva。这就是针刺与初号机造成的第三次冲击。在这个星球，大规模生物灭绝并不罕见，起码在我做过的5次生物大灭绝的影片中，地球已经经历过5次大灭绝。不知道这里主勋说的是不是这个意思呢？但是主勋认为，这些灭绝同时也是推动进化的一部分。所谓生命，就是要迎合世界而改变自我的存在。然而，莉莉人类没有改变自己，却用智慧逐步改变世界。因此 Lilin 想自我开启进化，用某种仪式达到全人类的灭亡，从而进化成新生命体。
以太古生命体使徒所谓祭品进化成被赐予生命果实的新生命体，这一切都是从太古以来就计划好的灭绝行动，也就是 NERF 说的人类捕王计划。初号机曾一度觉醒，打开了灵魂之门，成为了第三次冲击的导火线。所谓灵魂之门，其实就是进入反宇宙领域的入口，也就是说造成类第三次冲击的元凶就是真次自己。可是对真次而言，他当时只是想救林波林，并不知道会造成这样的后果。不过在别人眼中，这就是真相，而真次脖子上的项圈就是对他的惩罚。不过没有不能偿还的罪孽，无论如何希望都一直存在。东月耕造为了让真次更加了解自己的一切，故意找借口与真次下棋。他问到真次对母亲的印象时，真次似乎已经不太记得了，就连遗物都被父亲拿走。这时东月拿出一张照片给真次看，真次看后以为照片中的人是林波林，因为除了头发的颜色几乎一模一样。东月告诉真次，照片中的人是他的母亲，原本叫做林波维，大学时是东月的学生，而现在成为了初号机的控制系统，是最初的 Alpha 系统，也是他提出直接进入核心的实验方案，并亲自成为了实验体。这一切发生时，其实真次当时在场，只是事后被删除了记忆，结果为就此消失了。不过他的身体数据被保存在林波系列中，真次所认识的林波林只是为其中的一个复制体。林波林与真次母亲一样，也被保存在初号机体内，这一切都是定元堂的计划。听完这一切的真次近乎崩溃，我想没有比告诉你深爱的人其实是自己母亲的复制人来得恐怖吧。对于真次来说，这一定是核弹级别的冲击，要摧毁世界很容易，可是要重建就不简单了。和时间一样，世界也是没有可逆性的，人心也是一样，所以定元堂为了实现自己的愿望而牺牲了一切，连同自己的灵魂。这一切对真次来说实在太突然，这些所谓的真相叫他无法接受，现在这里的一切一切都让自己感到厌恶。如果一切可以恢复到之前有多好，可是就像东月所说的，这一切是不可逆的。让真次知道一切的真相，这是东月为为唯一可以做的事了。签订契约的时机已经到来，定元堂的计划就快实现。可是对于真次而言，知道真相后犹如坠入了深渊。真次坐在林波林的家门口等他回来，直问他为何不看自己送来的书，可是得到的答案竟然是没有受到命令。真次追问，我当时救出了你是吗？得到的回复竟然是不知道。虽然真次其实知道了真相，但是他如果不亲自问过林波林的话，永远不会死心。在知道很可能自己没有救出林波林，真次内心简直生不如死。这时他脑子中不断有各种声音，林波林、父亲、母亲、梅里等等。面对这巨大的压力，真次再次戴上了耳机，开始逃避这个残酷的现实。但是就连 Walkman 也无法使他平静，逃无可逃。同时最后执行者13号机终于完成了，但是这时的真次拒绝与主勋一同驾驶 Eva， 真次一直在自责自己没能救出林。从这里也可以看出真次对林波林爱得有多深，他的心就会有多痛。他受够了驾驶 Eva 根本没有好事，他什么都不想做。可是主勋不慌不忙捡起了被真次扔在地上的 Walkman， 像现在这样不断重复那些痛苦的记忆，也不会有什么好的事发生。而真次哭泣道，这世上哪有什么好的事情，不是你带我看的吗？满目猩红，无药可救的世界。这时就算主勋告诉真次用 Alpha 改变的世界，再用 Alpha 改变回来就好，可是真次已经不再相信任何人了。主勋在了解了真次的痛苦后，走上前将真次的项圈解开戴在了自己的脖子上，并承诺林里的诅咒与 Alpha 觉醒的风险就由自己去承担。真次看到主勋戴上了项圈感到惊讶，并开始冷静下来。只要拿到终极教条区的两把枪，拥有卡西乌斯之枪与朗基努斯之枪，就可以重造世界。即使是 NERF 也无法发动第四次冲击，只要将两把枪与13号机组合，就可以修复世界。主勋要与真次成为人类的希望，而真次现在最需要希望了。当真次知道一切有可能恢复，重新燃起了希望，他与主勋一同驾驶13号机进入了终极教条区第三次冲击的爆炸中心。在一堆骷髅头骨上有一个巨大的白人，那就是莉莉丝的尸体，这是梅里曾经拼上性命也要保护的东西。
兰基努斯之枪与卡西乌斯之枪，要带走这两把枪，必须两个完整的灵魂，像林波林那种复制人就无法办到。就在他们要拔出那两支枪时，主勋突然发现不对劲，原本应该是两把不同的枪，可是现在竟然变成了两把一样的兰基努斯之枪。主勋陷入了沉思，而真次与林波林要应付明日香与真希波的夹攻。这时心急要赎罪的真次不顾主勋的警告，将两支枪拔出。就在拔出两支枪时，莉莉丝的尸体消失，却出现了 Mark 06，并且侦测到 Mark 06体内存在着第十二使徒。很明显，这一切都是定元堂的安排，很多人都坠入了他的圈套之中。真希波提醒明日香，十二使徒全部都是核心，以现在的能力很难消灭他，并且如果把这个最后的使徒消灭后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这时的主勋似乎领悟到了什么，没想到自己身为第一使徒竟然被降级成为了十三使徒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在新剧场版中使徒总共有十二个，而第十三使徒是死海文书之外的，初始与终结都是同一个人。这一切都是凛凛之王定元堂所设计，意味着 Sally 的剧本开始偏离轨道。他换走了卡西乌斯之枪，为了使得主勋计划无法得逞，同时使得主勋被降级成为十三使徒，然后安排了第十二使徒埋伏，就是为了让十三号机吃掉而达到觉醒的目的。而主勋的项圈爆炸，当场死在真次面前，导致真次精神崩溃，没有成功赎罪，反而引发了第四次冲击。这时的定元堂终于改变了死海文书，迎来同样有着弑神之力的上级 Sally， 即使有了弑神之力一样难逃死亡。所以为了推进这个背负死亡的种族进化， Sally 赐给了我们文明，这里的文明应该是指 Eva。 定元堂最后用生命为助力，将 Sally 的灵魂送回应该去的地方，而剩下的补完计划与被参透的弑神之力就由定元堂再完成。在得到 Sally 的祝福后，定元堂彻底掌控了一切。在完成了仪式，十三号机将两把兰基努斯之枪插入身体后，展开了第四次冲击。虽然引发第四次冲击的主勋死了，导致十三号机失去了一个灵魂，但是灵魂之门并没有关起，第四次冲击仍然继续。原本这是 Sally 的保险，只要十三号机内还有灵魂，第四次冲击就不会停止。眼看所有人类就要灭亡，补完计划就要实现时，看穿一切的真希波亲自将十三号机体内的真次驾驶舱拔出，这才停止了第四次冲击。可是这一切也在定元堂计划中，虽然几乎还是按照 Sally 的计划发展，但是至少他们铲除了 Sally 的少年主勋，并引导十三号机觉醒。而梅里也是在预料当中，其实这次的第四次冲击失败是定元堂安排的，他原本就不想第四次冲击成功，因为在他的计划中必不可少的初号机并不在，没有初号机定元堂的计划无法实施。他不愧是凛凛之王，没有人知道他的打算到底是什么。故事发展到这里就进入了中的故事。在中上映后反应一直两极，有人非常失望，有人喜欢这个结局。说实话，我感觉自己属于前者。先抛开故事不说，就说整部电影的节奏就已经脱离了 Eva 一贯风格，失去了在紧张战斗中推进故事的节奏。前半部甚至有些新海诚的感觉，沉迷在描写那些生活细节，虽然类似新海诚，但是没有新海诚故事煽情。当然不是说这种风格不好，但是与期待 Eva 的作品有些落差。毕竟紧张的战斗、神话般的故事背景、艺术风格的意识流是 Eva 不可或缺的要素。可以看得出来，这集似乎减少了一些宗教色彩，增加了量子力学、反宇宙等科学元素。在阻止了第四次冲击后，明日香救了精神崩溃一蹶不振的真次，和从驾驶舱逃离的林波林，他们三人一直在那被染成红色的大地上行走，因为这片受感染的土地没有人类可以进入，而他们这些被 Eva 诅咒的驾驶员不受影响，所以他们只能靠自己离开这里。一路上真次都没有任何求生反应，而明日香虽然一路骂着真次，但也没有放弃他，直到出现一辆车，终于有车接他们去到了一个村子，这里是第三村，大部分人都是从第三新东京市撤离过来的幸存者，是唯有帮助大家建立的避难所。
由于针刺不愿进食，所以晕倒了。等他醒过来，发现在自己面前的正是之前的同学东二，可是明显已经长大成为一个大人了。东二对针刺非常热情，可是针刺依然没有太多反应。东二现在已经是一名医生了，好不容易见到针刺、林波林他们这些昔日同学，东二怎么会放过他们，直接把他们带回了家中。这个村子是一个以务农为主的村落，从乐府出来的林波林从来没有离开过乐府，所以对一切十分好奇。他没见过人群、孕妇，甚至猫这种生物都没见过。他们去到了东二家后，一个只会默默坐在那里什么都不吃，一个没有以前的记忆。这次的聚会估计让东二有些失望。东二的老婆是以前同班班长，林波林虽然没有学校的那些记忆，但是他对很多事都很好奇。第一次吃到热腾腾的食物，第一次见到婴儿，甚至第一次见到妈妈喂奶。很快姐姐也来到东二家，姐姐就是以前总喜欢拿着摄录机的那个。不过这次似乎谁也不想理睬，东二过来介绍，之前开车救你们的就是姐姐，这个幸存者怪咖不知救了我们多少次呢。可是针刺依然无动于衷，这引起家中长辈的不满，认为他不说话可以，但是要吃掉自己的食物。当然针刺依然不理会，就像没听见一样。看到这样的僵局，姐姐只好带走针刺到他那里过夜了。而姐姐的家就在小镇的边缘地带，使用废弃的车站改造的小屋。可是一进入屋子的针刺竟然见到明日香一丝不挂在家中喝水，但是针刺看到明日香的裸体非常淡定，没有任何反应。明日香忍不住问道，看了我的裸体你怎么没有反应呢？针刺依然面无表情看着明日香。话说回来，明日香的裸体针刺也不是第一次看了，她还真是艳福不浅呢。不过现在的明日香似乎不介意男人看自己的身体，就连姐姐貌似也已经看习惯了，或者明日香与姐姐是情侣关系，这里就不清楚了。而明日香也会称呼人类 Lily， 这里也是重要暗示，明日香已经不是人类了吗？针刺虽然对明日香的身体没反应，可是当他看到明日香戴的 DSS 项圈，立即联想到了主勋被炸死的一幕，狂吐不止。原来不只是针刺，所有 Alpha 驾驶员已经都不被人类所信任。而明日香虽然装出一副对针刺漠不关心的样子，实际上他一直将针刺挂在嘴边，不但看他不吃饭给他强行喂食，在针刺离家出走时会去偷偷看他。就算明日香再怎么不承认，其实她依然爱着针刺，只不过她很清楚针刺的心在林波林那里。每天都在假装睡觉的明日香希望自己有一天可以真正进入梦乡，而林波林似乎是三人中最融入村子的，他每天跟着村民一起劳作与泡澡，一有空闲就去找针刺聊天。虽然明日香告诉林波林，他对针刺的好感是一早就编写在基因中的，并不是真实的，可是林波林依然会想念着针刺。在村民让林波林给自己重新改个名字时，他就想到了针刺，他只想要针刺替他改名。在林波林与针刺的沟通下，终于使得针刺开始振作。就在林波林以为自己离开乐府也能活时，开始发现自己身体的异状。林波林是复制人，所以时不时需要在容器中进行校正，长期不做校正无法生存。而在林波林终于学会了喜欢是什么时，他的身体已经不能维持住人类的形态了。这其实是丁元堂刻意安排的，要让针刺学会失去。针刺在失去林波林后，决心加入威尔阻止父亲所做的一切。没想到梅里毫不犹豫地接受了针刺，并且不再给针刺戴项圈，只是将针刺关了起来。不过这不是针对针刺，所有 Alpha 驾驶员都是相同待遇，而且在他们的住所增加了炸药，表明人类对他们的信任降低了。同时丁元坦将黑之月移动到了第二次冲击所在的南极，黑之月就是莉莉丝之卵，是人类灵魂的诞生地，原本位于乐府总部下方。丁元坦已经把所有需要的道具都准备齐了，很快就要再次启动13号机。威尔当然不能让丁元坦得逞，所以立即赶往南极阻止13号机启动。可是鲁莽行事的梅里落入了东岳副司令的包围之中，就算梅里强行突破，貌似成功让2号机在13号机启动前赶到，其实只是坠入了丁元坦另一个轨迹之中。
这次轮到甄希波卖弄下身材了，号称身材最好的驾驶员怎么可能不出镜呢？在出击前还要去调戏一下甄次，其实对甄次有兴趣的何止是凌波凌与明日香，现在凌波凌已经不存在了，明日香被自尊锁住，不愿意要勉强的爱，当然对甄希波来说赢面大增。就在二号机成功接近并准备对十三号机动手时，竟然被 AT 立场阻挡。明明十三号机没有 AT 立场，为什么会出现 AT 立场呢？很快明日香就意识到这个 AT 立场是来自二号机的，证明二号机从心里畏惧十三号机，无法对他下手。就在这差一步就要成功的时候，明日香选择取下了自己的眼罩，原来在他的眼睛里封印了使徒的力量，但是他一使用这种力量就无法变回人类了。为了阻止十三号机，明日香丝毫没有犹豫，使用了使徒的力量。同时梅里驾驶的温德那边，原本包围他们的敌人突然撤退，貌似他们落入了什么阴谋之中。梅里看到灵魂之门竟然再次开启，他立即发现地缘堂想用第二次冲击的方式来触发第四次冲击，不过很快副舰长赤木就否定了梅里的说法，这绝对不是 Sally 的手法，是大家不知道的仪式，完全不可预料的另一次冲击。就在 Wonder 想开炮阻止仪式进行时，突然他们被埋伏在下方的四号舰乞讨号击穿。另一方面，使徒化的明日香就在准备给十三号机最后一击时，也被突然启动的十三号机抓住。其实定元堂就是要明日香变成使徒，然后用十三号机夺取使徒，这一切都是为了人造莉莉丝重新出现，并强制黑之月改变成枪来使用。舞台已经完成，接下来就看定元堂演出了。这时定元堂出现在沃德甲板上，梅里见到定司令立即与赤木前往甲板相见。定元堂感谢梅里一直以来的辛劳，文等将会由定元堂接收使用。赤木二话不说就立即向地元堂开枪，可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地元堂即使头部被打了个洞，脑浆四溅依然活着。神人面前没有阻碍，因为他们会接受眼前的任何一切。这时梅里与赤木才知道，地元堂使用了尼布甲尼撒钥匙，放弃了人性，成为了神。地元堂将会亲手用弑神之力连接人类与神明，透过献祭使徒的方式来完成人类的进化，这也就是为什么定元堂要抓走使徒化的明日香的原因。当十三号机吞下明日香后，立即开始觉醒，这个星球所有生命的一体化终于开始，让所有灵魂转化成核心。定元堂解释，第二次冲击是为了净化海洋，第三次冲击净化陆地，而第四次冲击则要净化心灵，然后 Alpha 的核心就会成型，就是物质化的灵魂，舍去了人类的躯壳，并将集体智慧引入了纯净乐园，这是最后的仪式。而梅里的父亲就是这个假说的提倡者，这就是人类补完计划。吃下智慧果实的人，神只会给他们两条路，不是被吃下生命果实的使徒毁灭，就是消灭使徒顶替他的位置，放弃智慧成为永生的神之子，这就是人类的命运。生命果实一定会消灭智慧果实，区别只是被使徒消灭还是自己放弃。而 Sally 策划的 NERF 版本人类补完计划就是选择顶替使徒的方案，利用亚当之力对神来说是无用的抵抗，不过这样做有一定价值。而 Will 则认为人类不可以屈服神的补完计划，人类应该利用智慧来克服神之力。定元堂认为大家之间对真理的认知不同，梅里看不到世界的全貌，而赤木不知道什么是幸福，人类的意志无法改变任何东西。其实可以看出，使徒象征的是大自然的力量，而人类只有两个选择，一个是屈服于大自然，就像我之前影片中的生物五次大灭绝一样，要不就是破坏大自然，用人类的力量改变地球，最终结果依然是灭亡，区别就是被别人杀死还是自杀。梅里他们认为人定胜天，也就是象征着现在的环保组织。虽然人类知道不能够再破坏地球，可是没人愿意牺牲利益这么做，要控制大自然的力量几乎是不可能，所以人类最终会被大自然消灭，无非是被地球生物大灭绝的周期消灭，还是人类自己因破坏地球提早灭绝。想要改变灭绝的命运，人类什么也做不了。其实定元堂之所以要设局把 Will 引来，就是要从 Wonder 中取回初号机，这是定元堂版本补完计划不可缺少的元素。
应元堂进入13号机的体内，带着初号机一起进入灵魂之门。地球的末日即将来临，红色的土地正在被淹没，一切似乎要走向终点。灵魂之门后面是反宇宙国度，唯有他们无法进入，现在已经无法阻止定元堂了。就在所有人都要绝望之际，定真次决定要驾驶初号机，这是他第二次主动想驾驶初号机。虽然每次他驾驶后的结果都会更糟，但是梅里还是允许了定真次的请求。梅里在这里还说了一句名言，就是儿子对父亲只能做两件事，为父亲捶背，捍卫他送终。真次亲自戴上了梅里给他的项圈，但是其实这个项圈没有什么用，明日香使徒化时想引爆，结果根本无用。而送真次进入反宇宙的正是真希波，他们之所以可以进入反宇宙，是因为之前真希波的八号机吃了四个亚当容器，所以才可以进入反宇宙空间。其实反宇宙就是现实科学提及的反物质，反物质是由反粒子构成的，如同普通物质是由普通粒子所构成一样，而物质与反物质的结合会导致两者湮灭，因而释放出高能光子伽马射线，而反宇宙就是一个只存在反物质的世界，这仅仅是科学家的想象而已。真次现在唯一可以做的就是在灵魂变成核心之前消灭13号机，而狡猾的定元堂在反宇宙中进行量子传送。量子传送是量子力学中的概念，指的是通过量子缠绕技术，可以不用载体神秘消失，又在另一个地方神秘出现。但是这并不是像动画中可以瞬间完成的。不过进入了反宇宙，动画中之前的设定都没有任何意义了，因为在这里就像是真次的梦境，他一走出八号机的驾驶舱，就来到了初号机的驾驶舱。而在真次离开八号机前，真希波嘱咐他要尽力找到明日香的灵魂。真次嘴上答应，可内心一直在想的是凌波凌，因为真正凌波凌的灵魂就在初号机内。既然真次可以轻易来到初号机，那么之前定元堂做量子传送意义何在呢？还有就是，原本 Alpha 有着浓浓的宗教色彩，加入了这些科学元素后，反而失去了 Alpha 原有的神秘感。而这次的真次与初号机的同步率达到了无限，夺走了13号机手中其中一支枪，瞬间那支朗基努斯之枪变成了卡西乌斯之枪。原来定元堂并没有换走这支枪，只是用了障眼法骗过了主勋而已。虽然初号机要阻止第四次冲击，可是定元堂要发动的其实是额外冲击，额外冲击是为了产生新的枪，这样就可以把原先的两把枪留到最后使用。这么做只是要完成定元堂的一个心愿。不过我不知道为什么 Will 的人会知道定元堂的心愿，以定元堂的人设来说，他应该不会到处告诉别人自己的心愿是什么吧。没错，简单来说，定元堂做了这么多只是为了再见为一面。而定元堂带着真次去到了独楼地构造体，是某个不是人的生物擅自将亚当与六把枪带出神的世界遗留在此地，而真次的母亲维也在这里，这里是万物之始誓约的场所，只有在这里才可以改变人类无法改变的命运。一进入独楼地构造体，就等于进入了记忆世界，人类的感官与技能没办法理解反宇宙的运行，所以 LCL 创造出了一个记忆世界，方便人类理解。而定元堂让真次交出初号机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再次见到自己的母亲维。当然这样的条件无法打动真次，因为最想见到维的人正是定元堂自己，所以定元堂只好与真次在记忆世界中开战。可是不管真次怎么战斗都无法击败父亲，在这个记忆的世界，不是以暴力与恐惧的力量可以取胜的，这不是武力可以解决的问题。就像我之前做的影片《蚁王》一样，到了一个层次的冲突无法用武力解决，尤其这其实是人心之间的交战。而其实定元堂要去独楼地构造体的最重要的原因是要消灭所有的枪，发动额外冲击，走上弑神之路。定元堂带真次去看一个全身黑色的莉莉丝，而这个莉莉丝其实是福音战士幻象体，是一个想象中的虚构 Alpha。只有坚信幻想是真实的人类才能察觉到它的存在，让希望与绝望交融在一起，也就是用朗基努斯之枪与卡西乌斯之枪变成彼此牺牲与启动的装置，让所有的事情合二为一，可以改写人类认知和整个世界的额外冲击即将开始，这也是实现定元堂愿望的唯一方法。其实从画面上看，所谓额外冲击就是旧版电影《真心为你》中的第三次冲击，不过新
版的 3D 动画真的有些吓人，总感觉与整个动画很不协调。而这个所谓的额外冲击，其实是同时发动人类肉体与精神的不安。而定元坛真正的野望是要创建一个没有 AT 立场，也就是没有心之壁的世界，全人类共享一颗心，消除人类的差异以及屏障，从此再也没有高低贵贱、欺凌与悲伤，只有纯净灵魂组成的世界。这个想法与蚁王类似，蚁王是象征着独裁者的愿望，而定元坛则代表着共产主义。我想，所以海洋与大地才会变成了红色吧。定元坛之所以会有这样的愿望，与他的性格相关。其实他与针刺是同一类人，都十分惧怕人与人之间的交流。针刺手中的 Walkman 原本就是定元坛用来隔绝自己与外界联系用的，直到他遇见了维。其实定元坛是一个自闭症与反社会人格者，从小到大他已经习惯了孤独，不曾感到寂寞，直到林波维的爱打开定元坛阴暗的心灵。可是维竟然在初号机实验中消失，失去了维的定元坛第一次感觉到了孤独的痛苦。这就是定元坛不管多困难，即使冒着与 Sally 抗衡的风险，都要默默地执行自己的方案。这就是爱，为了爱可以付出一切。估计只有副司令东岳耕造了解定元坛的想法，同样是为了维，他愿意协助定元坛做任何事。在定元坛消灭了所有枪之后，原本应该没有希望的世界被葛城梅里所改变。他使用 Wonder 形成了新的圣枪，在没有神灵的帮助下，人类自己也可以改变命运，创造出盖乌斯之枪，也就是 Will 之枪。定元坛就是这次捕王计划的中心。当真次拿到了 Will 之枪之后，定元坛注定会无法如愿了。不知道是不是为了对旧版电影《真心为你》致敬，真次拯救明日香的时候出现了《真心为你》中的场景。当然，这次的明日香香艳不少，身上多处衣服撕裂，而真次拯救明日香的方法就是告诉他其实自己曾经也爱过他。接下来就是主勋，真次想起来了，他其实与主勋见过很多次，因为他们的名字在生命之树相连，所以注定要相遇。而主勋以为真次的幸福是与定元坛相同，其实那是主勋自以为的幸福，这不是真次想要的。主勋与定元坛其实很像，其实可以看作是定元坛的另一面。真次与他在一起时，其实感觉到的是父爱。接下来就是真次最不舍得的林波林了，但是林波林似乎不愿意离开。另一个林已经在第三村找到了自我，明日香也很可能与界界一起，但林波林的愿望只是让真次不再驾驶 Eva 而已。可是真次希望林波林也能找到自己的归属，真次自己也会选择不需要驾驶 Eva 的人生。真次不是要倒转时间，只是要创建世界不再存在 Eva， 让人们可以活下去的新世纪。在林波林走后，真次使用维尔之枪开始重新创造新世纪。就在准备执行仪式时，忽然真次身后出现了一个人，原来定元坛一直苦苦寻找的维就在真次身边，就是为了这个时候，所以一直守护着真次。其实这就是定元坛的心愿，这就是定元坛口中的世神，所以拥有维灵魂的初号机才是不可或缺的要素。在用维尔之枪插入初号机后，几乎所有的 Alpha 都被消灭。在象征所有人灵魂的巨型林波林爆炸后，释放出所有生物的灵魂，所有的个体回归，大海也变回了蓝色。而真次还在等待着，等待着真希波的承诺。不管真次在哪里，真希波都会来接自己。突然，真希波驾驶的八号机出现在大海之中，八号、九号、十号、十一号、十二号的合体，这就是最后的福音战士。而这里已经不是真希波来接真次回去了，而是真次等待真希波来到他创造的新世纪。似乎最后真次的选择是与身材最好的真希波在一起，并且破除了 Eva 的诅咒，已经长大了。但是真次依然带着项圈，这可能是唯一可以证明之前的一切了吧。最后项圈被真希波解开，象征着一切的结束。明日香是儿时玩伴爱的萌芽，林波林是刻骨铭心的初恋，而真希波才是最后的归属。这个结局其实有些像漫画版本结局，但是我个人更喜欢漫画的结局。新剧场版的结局更像是真心为你与漫画结局的整合。不管怎样，我个人总觉得结尾那些 3D 动画与实景实在是有些败笔，与原本细腻的画风格格不入，粗糙的像是三流游戏的画面。那有时间的话，我会再做一期新旧两套电影故事的对比。旧版电影有很多新版没有的内容，比如说第二次冲击的事情，
明日香的小时候的经历等等，到底哪个故事会更加有 Alpha 的味道呢？这个结局是不是可以视作 Alpha 的世界其实只是真次的一个梦呢？不知道大家看完之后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呢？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讨论哦。那今天就先到这里啦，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点赞，然后分享这个影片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按订阅，然后开启旁边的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